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瓶子，很高兴又来到这边了啦。宝贝，你在干啥呀？有没有跟大家说 Hello， 大家好？说啦。你说啦，我怎么没听到？有没有想大家？想大家吗？有没有想大家？想。妈妈要给你长个头发喽！妈妈要给你长个头发喽！不要长吗？为什么不长头发？为什么不长头发？你的奶罩火，谁是有个小奶罩呢？帽子妈妈给你拿下。昨天晚上是谁好好在睡觉？啊？睡了一个奶罩，很晚才起床。昨天晚上的话就是我们都很晚才睡的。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？小宝，你说昨天晚上有没有吵到你？有没有听到声音在吵啊？听到了没有？听到了好大的声音在吵。我们睡觉的时候也不知道，就是说隔壁就是两夫妻在发生什么争执吧，反正就是听到了这个声音比较很大，比较嘈杂，吵得我们都睡不着觉。我家这个本来就是一喝牛奶就睡觉了的嘛，吵的声音太大了，在争吵就弄得我们都睡不着。就是说我们在租别人的这个房子吧，没办法，就是说可能就是这个隔音的效果就比较差。租的房子的话就是没办法的，除非是自己买的房子也就好一些。唉，那待会儿你要睡个午觉吗？把手机放在凳子上。那待会儿我们把玩具玩了就收起来，好不好？上面可以游泳不？有些感冒了，快点站起来。我要在这里游泳。还在这里游泳，坏家伙！好了，我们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视频到这里啦，喜欢我们的就怎么说？关注这里。关注这里要关注、点赞加转发，对不对？拜拜，是不是？